我们来示范怎么调整音量。首先开机以后，选择你要的曲目，按放音。因为我这个是新机，所以只有第9组有声音。大小声，大声按一下，按一下，越来越大声。小声，按一下，按一下，按一下，越来越小声。这个是它的度数，现在已经调到2度了。说明书。如果我觉得想要调音效，这边还有个群组音效，按一下。可以依需要另外选购配件。1. 锂电池。又回来原来的有7种音效。现在调好2度音 OK 了，我就按这一颗停止，按久一点。台湾以外地区。这个叫固定音量。那以后我开机的时候呢，就固定在2度的声音。开电，3条线60%以上的电量，所以我现在按放音，就是2度的声音，很小声。那我可以微调。标准配备如下。微调，这样。这就是调整音量的方法。